Hello everyone， 我们今天的故事开始了。今天向我们投稿的网友呢叫做小 A， 这是他自己取的名字。他的另一个主人公他取了个名叫小 B， 很拗口，我给他改成小白。小 A 和小白的故事，第一章告白前。小 A 说，他和小白两个人的相遇，一切都是从那年的夏天开始的。当时呢，小 A 刚刚拿到大学的录取通知书，然后他就加了一个新生的非官方的一个群聊，每天呢在那个群里看大家聊天。这个群里呢就有一个学长，就是我们接下来的主人公，叫小白。每次有一些新生提问，或者说有一些未入学的一些同学呢会问学校的一些问题啊，小白每次呢都会回答的非常认真，就态度很严谨的给大家回答。而且呢，小白这个人他除了认真之外，有的时候还有比较风趣幽默，有一点点的小俏皮，所以说新生们也都非常喜欢他。小 A 每次呢在群里潜水的时候，就会看到他们的聊天，他也对这个小白学长非常非常的有好感，他觉得挺好。小 A 对小白最初的印象是文字很有生机，对，就是他写出来的字就很，对吧，很活泼，就有活力，大概就是这个样子。然后呢，两个人就加了好友，他说但也仅限于此，几乎也没怎么说过话，也没有见过面。一直到了后来呢，这个开学了，开学之后，在这个学期里面有一门心理课，当时课程的那个老师呢就要求上这门课的同学自己去找一个不太熟悉的同学，然后呢进行这个心理咨询练习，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当时小 A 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小白，就想着我们从来都没有见过面，但是呢我对于他的这个期待还是比较满的，我对他的期待值还是比较满的，所以说呢他第一个想到了他之后也就付出了行动了。他就想着我邀请他跟我一起当搭子的话，不知道他究竟是否能够同意。于是呢小 A 就怀着忐忑的心情邀请了小白，发出了邀请。小 A 说，学长好，有没有兴趣参加这个心理咨询练习的活动呢？没想到小白呢他就非常爽快的答应了，然后两个人就定了时间，定了某天的一个下午，在学校的某栋楼里面见面，两个人要开始聊天。小 A 第一次见到小白本人呢，就觉得他跟这个群里说话的时候那种严肃的劲儿不一样，因为呢他可能长相比较年轻吧，他呢刘海很长，穿着深蓝色的大衣，手里拿着黑色的雨伞，黑色的雨伞像拐杖一样点在地上。见面之后呢，小 A 说，与其说是我给他做咨询，不如说是他给我讲课。我们那天聊了很多很多，从大学的生活聊到了高中，后来呢话题就急转直下，又聊到了恋爱。其实呢也是没有一个固定的话题嘛，就想到哪里聊到哪里。突然小白就问说，你谈过恋爱吗？小 A 说，没有谈过，如果暗恋不算的话，我就没谈过恋爱，可能之前小 A 也有过暗恋吧。小白就接着问说，那你觉得什么是恋爱呢？恋爱是什么？是一种关系，一种情绪，还是一种生活的方式？小 A 还没有说话呢，小白呢就也没有等他，自己就接着说下去了。小白说，他是如何来衡量感情是否喜欢呢？他说他会用是否愿意为对方打断自己沉浸的事情来衡量一种感情是否是喜欢。比如说在看小说的时候，收到了对方的消息，是选择立刻回复，还是等看完再说？打断一下啊，我觉得就是比如说突然看到一个朋友呀，哪怕是一个普通的朋友的消息，我正看着电视剧呢，他突然给我发了个消息，我会出于礼貌的去回复他，除非那一天我真的特别累，我实在不想回复，所以说我觉得这个不能来作为判断标准。说那个是看小说时收到对方的消息，是选择立刻回复还是等看完再说？立刻回复也许就是很喜欢，看完再说就是不喜欢，我觉得他就是这个意思。小白呢又谈到了自己对永恒的那种看重，永恒，他又谈到了对永恒近乎于偏执的看重，就是这个人可能就钻牛角尖很犟，他就觉得永恒才是，对吧？小白认为一眼望得到头的关系没有开始的必要。小白形容自己理想的恋爱关系是互为半生，像两个半圆拼合成一个完整的圆。柏拉图柏拉图那本书里是这么写的，是吧？人原本是完整的圆球体，被神劈成两半，从此终生寻找自己的另一半。柏拉图，我觉得他就是这样。然后呢，这个他就说嘛，我就觉得这个永恒是非常重要的，永恒才有意义。如果说我们两个人在一起之后呢，我一眼就望到头了，我觉得这样的生活其实没有必要开始。我觉得永恒是最重要的，永恒才有意义。于是小 A 呢就问说，永恒才有意义，恋爱都不是永恒的，所以你觉得恋爱没有意义是吗？这个小白呢就说，你不要用这种三段论来套我啊，你这样不是很那个什么。他说
他自己呢也会驳斥自己，因为他自己可能对于这种永恒这种偏执的一个喜欢或者说选择一个立场吧，他自己有的时候也会驳斥自己。但是呢，世上本就没有什么东西是永恒的。最后呢，他也有些困惑的就问小 A， 小白就问小 A 说：“那你能分得清爱人跟朋友的区别吗？”三段论。三段论是什么呀？三段论，比如说，我之前听过的一个就是最经典的三段论，说，所有人都会死，苏格拉底是人，所以苏格拉底会死，这样三段论，通过前两句得出一个结论，一个大的前提，然后带一个小前提，然后得出一个结论，这样三段论。所以说呢，所以说你看人家两个人，这很像是这个哲学，就每天在这儿辩论这些东西。其实哲学这个东西，我学的越多，我就会觉得很累，头疼头晕，我不想学，我也不想去那个理解它，或者说我也不想去了解它，我觉得我真的很累。永恒才有意义，恋爱都不是永恒的，所以恋爱没有意义。后来呢，就最后呢，他就问了一个：你能分清爱人和朋友的这个区别吗？其实我觉得就是这个故事的开篇，他们两个人聊的这些东西，我就觉得小白这个人其实他属于那种怎么说呢，挺讽刺的一种人。如果我现实生活当中我不是很，你看我比较讨厌的哪些人呢？第一种人呢，死犟的，就认准那个死理儿，他不撒手，就死犟的，一点变通都不会的。第二种呢，就是满口都是书本的内容，就是专门背书的。我不喜欢就是太过于死板的人。小白这种人如果出现的话，其实我觉得他不是我的理想型。有的人会喜欢这种死板的、刻板的，不能说死板刻板，对于人家有的人来说叫坚持自我啊，有的人会喜欢，但是我不喜欢。在我的生命当中，我觉得我喜欢那种怎么说呢，懂得变通、自由的人。因为我其实看到这个开头之后呢，我就觉得。你看小白这个人呢，整天会用什么永恒啊，用这个生活的意义啊，什么恋爱的意义啊，这些比较大的词汇来讨论爱情。但是呢，当小 A 真的帮助他把他自己的逻辑开始推到终点的时候，他自己又不愿意承认了，他自己又觉得所以说你看，就像刚刚说的这种东西，永恒才有意义，恋爱都不是永恒的。然后呢，小 A 得出结论，所以你觉得恋爱都没有意义。你看他自己又不愿意承认了，他又愿意谈恋爱，他又渴望去谈恋爱。无论是有意义的还是没有意义的，我相信他本身他自身还是挺渴望去谈恋爱的。所以说我觉得他这个人的重点就是就像他自己说的，他也会去反驳自己，也许是读书读的太多了maybe I'm right 小 A 说我也分不清，但是呢这次的咨询呢像一场哲学漫谈，对，就是一场哲学漫谈，两个疯批聊聊天挺好的。结束之后呢，两个人一起去吃了牛肉火锅。小 A 这个人他其实就觉得什么好吃什么，但是呢，小白他就比较注重什么呀？性价比。然后呢，吃之前呢会提前对比不同平台的一个价格。然后点菜的时候呢，他明确不要海带苗。海带苗是什么？我没有吃过哎。如果时令蔬菜是娃娃菜，他也不吃。时令蔬菜就是说他们那个去吃饭的时候，他会给你赠一些蔬菜什么的。就是当季的蔬菜，我的理解是这样的。比如说这个季节，这个娃娃菜特别盛产，它会主动生成娃娃菜。到了哪个季节，它又这个，比如说芹菜又盛产啊，它这个时候就会把娃娃菜改成芹菜，只要那个最便宜的菜当赠菜。我觉得这个是时令蔬菜。说如果时令蔬菜是娃娃菜，他也不会吃。然后他在点菜的时候呢，也会问了小 A 的这个想吃的东西，然后他会确认我能吃这些东西之后才会下的单。但是后来呢，蔬菜是娃娃菜，于是小 A 就想着你要不想吃娃娃菜，我就去问看能不能换成别的菜。小白说算了，小白小声的说算了。但是小 A 呢，可能人家天生就是这种社交能力比较强，愿意去做一些事情，愿意去出头啊，或者说觉得这个不好想换就换的，我挺喜欢这种人的。然后小 A 呢说我还是去交涉了，把娃娃菜换成了生菜。小白就自言自语说了一句，看来有时候提出来还是有用的。我不喜欢这样神神叨叨的呢，怎么有点。吃完饭之后呢，两个人就这个逛了逛学校，然后这个小白就带着小 A 逛了逛小白自己大一大二住过的一些宿舍楼。他说那里呢充满着他的回忆，墙上的合照，他修正过的黑板报，他们当年提议设立的公共空间，等等等等。最后呢，两个人一起回了宿舍。那天晚上风很大，旗子飘得厉害。他就是那个小白，在小白进门之前，小 A 突然问：如果一定会分开，那么相遇还有意义吗？小白停下脚步说：这不一样，这个相遇肯定是有意义的，
只是恋爱才追求永恒。也就是说，对于他自己的恋爱观，他喜欢是那种永恒的，像两块镜子一样，各自寻找自己最合适的，能够拼成一个大圆的。但是如果对于朋友呀、普通的朋友啊、同学呀、同事啊等等，他会觉得相遇是有意义的，只不过也不需要永恒了，只有爱情才需要永恒。那次见面之后呢，小 A 他的心情就十分的复杂。小 A 说，他让我联想到一些文学作品里充满魅力但结局暗淡的角色。小 A 感到一阵就是对他的一种吸引，他特别喜欢这样的人。同时呢，他又觉得自己应该远离小白。但是呢，也许是小 A 确实动了感情，他说最终我还是决定试着走近他。后来呢，小 A 以散步为由约小白5·1的时候去这个一个公园去玩去散步啊等等，小白呢也就答应了。那天天很热，小白也许他的体力不是特别好，走的就有些喘。公园里有一座渗水的竹桥，小 A 走得摇摇晃晃，特别的害怕。走到尽头的时候呢，小白就伸手拉了他一下。除此之外，整个过程两个人几乎没有什么交流。他说那更像是一场无声的同行。就是真的，就是我跟别人出去聊天不是出去玩啊、散步啊、逛街啊等等的一些事情，如果这一路上我们一句话都不说，我会尴尬死的。如果我遇到一个外向的人，他能够说话，我谢天谢地；如果我遇到一个内向的人，我会不停的寻找各种各样的话题去找他聊天。哎呀，想想那个场面，我自己会觉得很尴尬。也许你们会觉得很享受，跟自己喜欢的人一路无声散散步，怎么样的也挺好。再后来呢，两个人的相处呢，就是一些日常的约饭。问问那边怎么走呀？这个什么商店怎么走呀？平淡的这个校园的生活交集。小 A 说，我在这些琐碎的互动里一点一点拼凑对他的了解。我知道他对物质性价比的执着，知道他线下交流时偶尔的生涩，也知道他内心对缘分和自然发生的情感抱有某种神圣的期待。确实，对于我们前文对于小白的这个了解，我们就知道他确实是那种追求永恒。Near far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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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大概就是这样的。小 A 慢慢的就感觉到自己确实有点喜欢小白了。小 A 说，我能感觉到自己对他的好感在积累，但也清晰的感知到他那套关于永恒和意义的理论像一堵透明的墙，把两个人隔开了。小 A 已经预知到了，如果我跨出了那一步，结果很有可能是被他温柔的拒绝。但奇怪的是，这个预设的结局反而让我有了一种有始有终的平静。总是要想去试试呢。既然有喜欢，那肯定是想要去试试的。小 A 说，我想至少我能体验一次告白是什么感觉，然后为这段单恋画上一个明确的句号。一直到了学期末，心理咨询课结束了，他们两个人呢也几乎就没有什么在一起的交集了。说在最后一次咨询的那一天，小 A 把准备好的礼物和信放到了小白的宿舍楼的前台。礼物呢是一只小 A 认为很可爱的玩偶，因为那个睡眼惺忪的样子特别像小白。信呢就是写了小 A 自己想要对小白告白的一些话。小 A 说，我在信里告诉他，开始一段终将结束的故事会很可怕吗？我告诉他，我无法许诺遥不可及的永恒，但我想尝试给予对方一份踏实的长久。这份长久不靠宏大的誓言，而在每一个平凡的日子里用真心去浇灌。信的末尾，小 A 写道，我喜欢你，不在某个瞬间，却寓在每个不经意的细节之间，不在虚伪的永恒，却藏于每个平时之中。人家追求永恒的，你搞一个不在虚伪的永恒。我要是这个小白这样的人，这种就是特别追求永恒的人的话，我会说虚伪的永恒，他在内涵我，我要骂你。如果是我会这样的。就小白看到了这些信和东西之后呢，那一天晚上，小白就给小 A 发消息说，你下楼吧，我们在宿舍楼下见面，这个说话聊聊天。然后不知不觉呢，就走到了学校湖边的一个大草坪。夜晚很安静，他看起来很困扰，直接而坦诚。小白说，我们性取向不同，咱们这性取向不是很合，就是咱俩都是男生，不是很合。他说，我对你的感情并没有到那个地步。小白也坦诚自己的一些不堪，就是自己的这个叫什么，自己的一些性格呀，一些怪癖呀，一些这个什么呀，大概意思就是小白的意思就是说，我也不好意思去拒绝你，因为拒绝了你会让我感到很愧疚，但是我也挺喜欢这种被人喜欢的感觉的。但是我也觉得虽然我不喜欢你，我也很享受这种你喜欢我的感觉，我也很想吊着你。但是呢拒绝你让我很愧疚，我吊着你我又觉得我有负罪感。所以说我能够想到，如果我们两个人真的在一起了，最后还是会分开，也没有什么意义。就是这是小白的原话嘛，挺好的，对自己的这个对自己的这个叫什么来着？定位很清晰。
很清晰。我上学的时候也是这样，有一个女孩给我表白，我可讨厌她了，我不喜欢她，但是呢，我又特别享受这种被人喜欢的感觉，我又想吊着她，但我知道我吊着她，我却不喜欢人家，挺不那个什么的。我当时就明确拒绝了人家，虽然失去了这种被爱的感觉吧。那天晚上呢，两个人聊了很久很久。小 A 说，我反而记不清我自己说了什么了，大概只是一直在倾听和顺着他的话回应点头。我心里那种果然如此的平静感，混杂着一丝奇异的轻松。故事似乎正朝着我预设的结局而去，可能就要结束了。但是到了最后呢，发生了一个小小的插曲，在那个空旷的草坪上，气氛微妙。小白突然问小 A 说，如果我们没有在一起，我是不是就不能抱你了？然后小白主动吻了小 A。小 A 说，我的大脑一片混乱，后来他又牵起我的手，纠正道，这是握手，不是牵手，牵手是十指相扣，这只是握手。小 A 说，那一刻预设的剧本被打乱了，我有些懵，但心里更多的是一种故事发展比我想象中更有趣的那种诧异和兴奋。这与我想象中被温柔拒绝后转身离开的悲情结尾完全不同。是啊，完全不同啊，这耍流氓啊，这是。但是那晚之后，这些事情呢，我们谁都没有再明确的提起在一起或者不在一起的这些事情，就处于一个，对吧？朋友之上，恋人未满的这种暧昧状态。而且你也知道，你跟他根本就没有可能。两个人的关系呢，就进入了一种模糊、暧昧、焦灼的状态。小 A 说，我知道他依然恐惧恋爱关系所附带的责任和对永恒的沉重的期待，而我也在犹豫是否要继续走向那个看似没有结果的未来。这是第一章告白前的章节。当然，告白前的章节大概就到这里结束了。礼物送出了，心意表明了，答案似乎给出了，却又被一个吻搅得模糊不清。我站在一个朦胧的分界线上，不知道接下来是该前进还是应该后退。在第二章告白之后，那个吻之后呢，我们两个人的关系进入了一段模糊的时期，没有明确的在一起，也没有退回到纯粹的朋友。暑假来临，小 A 留在学校，小白呢就回了家。因为距离比较远，所以两个人的交集啊，两个人的交流呢，就停留在了这个手机上，经常呢这个微信聊聊天啊 ，QQ 聊聊天啊，时而紧密，时而疏离。7月初的时候呢，这个小 A 呢用自己获得的奖学金预约了一家非常好的一个餐厅，氛围也比较好，可能做的也比较好吧。小 A 呢就想请小白吃饭，也算是为这个学期做个了结。小 A 就告诉小白说，那个我请你吃饭，这是我用我奖学金请你吃，就当是咱学校在请客呗，挺好。刚开始小白就会觉得那个地方很贵很奢侈，还是算了吧。但是小 A 的这个再三邀请之下呢，他还是同意了。赴约那一天呢，小 A 说，我能看得出小白他仔细收拾过。后来呢，我们两个人一边吃饭聊了一些日常，聊了一些学业，对未来的安排，气氛平和，像任何一对普通的朋友一样，如此的安静平和。而那次吃饭呢，像是一个小小的体面的仪式，为我们之前所有的混乱按下了一个暂停的键，让我们稍微的都放松一下。整个暑假呢，两个人联系的断断续续，有的时候小白会主动问小 A 说，杭州热不热呀？你少出门别中暑了。然后我就是小 A， 小 A 说我也会问他什么时候返校呀。小 A 说我能够隐隐约约的感觉到他对我的一种回避，一种不知如何安放这种关系的疲惫。有一次呢，小 A 就直接问小白说，我是不是应该放弃你了？那个说我好像特别讨厌和你在一起时候的我，就变了，我的那种状态，那种那种感觉就变了。小白的回复非常长，带着一贯的纠结。小白说，我需要给你正反馈，说我每次跟你聊天，我需要给你正反馈，但觉得因为付出而给予的反馈很虚假。小白说，你可以随时休息，你也不用每次都围着我转，你也可以随时休息，随时放弃，也可以提出一些要求，但是永远有再来一次的权利。就是小 A 跟小白说，我是不是应该放弃咱俩的关系了？我很讨厌和你在一起时候的我。小白说，没关系，你可以休息，你也可以放弃，你也可以提要求，你永远可以有权利再来一次，再来追一次我。大概就是这个意思。渣男语录。小白呢就问了小 A 的生日，说那个虽然说我不擅长挑礼物，但是我觉得我还是那个想要送你礼物，当然你也可以提要求，想让我送你什么。你到底喜不喜欢人家呀？我就想问问这小白，你到底喜不喜欢小 A 啊？如果你喜欢小 A 的话，如果你喜欢他的话，你就彻底跟他在一起；如果你不喜欢，你就跟他那个什么，你别处于这种微妙的之中，这个很耗费人的精神的。小 A 说，我想要的不是物质或行动，而是那种对方在那里的那种感觉。小白说，我大概明白，但是我现在做不到，以后也不知道能不能做得到。
你个头的，你做到了，那你不就是在跟人谈恋爱吗？你需要你做到吗？你俩不是对象啊！现在，最后呢，小 A 提了2个具体的要求。小 A 说，希望在你回来之后能够主动的去约我，见面的时候呢，少看手机，专注于交流。这个小白就回答说，行，我知道了。小 A 又补充了说，虽然我更希望你的出发点是想做什么，而不是能做什么。小白说，我努力。就2个人，我觉得你俩不合适。你知道你俩为什么不合适吗？对于我来说啊，在这个故事讲到现在之后呢，如果你真的喜欢小白的话，就不要对他那么礼貌。上了，你知道这个小白他第一没有明确的去拒绝你，说明他第一是喜欢那种你喜欢他或者被人喜欢的感觉，第二是他觉得有可能会把你当成一个备胎，万一有一天我们2人成功了。第三呢，就是有可能他对你也有一点点好感，他会开心，他挺那个什么的。但是呢，他这个人就属于那种死犟的人，就属于那种假正经，能听懂吧？他需要对于小白来说，他需要一个疯狂去追求他，疯狂去出击，疯狂去攻击的那种人，就是不要对他就是有那种什么叫什么客气啊等等，你就该搂搂，该抱抱，你就该那个什么，就该干嘛干嘛，他都不会拒绝你。因为他很享受这一点，但是呢，他这个人吧又假正经，他又装得很那个什么，不能说装了吧，也许他骨子里的那个清高，但是呢，他又挺喜欢这种，对吧？这种感觉的，他需要一个人疯狂的攻略他，完全没有边界感的闯入他的生活，然后拿下他。你呢？你需要的是什么？你需要的其实也是这样的人。你俩就本身，我觉得你俩有点机会能成的，但是一个清高的不行，一个理智的不行。如果谈恋爱是理智的话，很多人他都不可能在一块的，真的。所以说，我觉得你俩就有点像这种感觉，你就应该放下身段，猛烈的进攻，他几乎不会拒绝你什么东西的。他呢，就应该对吧？该那个什么，该做一些东西，做一些东西，对，大概就这样。这个暑假结束，小 A 呢还提前2天就回了学校，因为小白的生日呢是在8月份。小 A 说，我提前就准备好了礼物，一堆我觉得可爱有趣的小东西，塞了满满一大袋子，而且呢，我在这个礼物里边放了一张卡片，卡片上写道，礼物怎么处理都可以，用掉、送人、扔掉都可以。我不希望把这个礼物变成你的压力。然后你看啊，小白是这么说的，小白拿到礼物之后说，哎呀，你送的太贵重了。但是小白看到礼物堆里的那张卡片之后说，哎呀，看到你这张卡片之后，我倒是没有什么压力了。不，这样不好，这样子真的不好。为啥呀？你辛辛苦苦准备了那么多礼物，就是要当成，你就要把它塑造成一个特别贵重的东西送给他，你一定要好好珍惜，你就给他上压力嘛。他这个人就是需要你压力他，你去攻略他的。你现在不给他上压力，你说用了送人扔掉都可以啊，我无所谓。你一下子把自己的这个东西放轻了，这轻视自己，不是你轻视的不是礼物，而是你自己这个人。如果我是小白的话，我会觉得哦，他让我轻视的是礼物嘛？不是，是让我轻视他这个人，就是招之则来，挥之即去。他无论如何他不会生气，我想让他来他就来，我想让他走他就走。就是一个人对你送出的礼物是什么态度，就证明他对你这个人是什么态度。比如说他特别喜欢你，你送个别说珍贵点，就送你一张纸，送你上面写着生日快乐，一张纸他都能给你存好几年。他要是不喜欢你的话，你送他个黄金，他都转手就给你卖了，对于他来说不够，就垃圾东西，给送我这么个东西。所以说你要知道，你送出去的礼物要让他珍惜，这样的话呢，你在他的眼里他才会珍惜。今天说的可能有点多啊 ，sorry。后来呢，新学期开始，一切呢又回到了正常的这个什么。国庆节前后呢，小白主动给小 A 发了很多自己在高中时期写的那些这个诗词，或者说打油诗。小 A 说，字里行间能看出那个时候的他意气风发，他的思想，他的一些思索，也会有迷茫，也会有愁绪。这个小白说，你看，你给我看了那么多你的东西，我把我这些诗呢，我也给你看。小 A 确实非常喜欢这些文字，因为小 A 说，这些文字让我觉得，小白在向我展示他世界里的某一个角落，让我更好的去融入他。某天呢，2个人在聊天，聊着聊着呢，小白就突然告诉小 A， 小白说，我觉得我应该向你坦白一些事情。小 A 说，你向我坦白什么事情啊？小白说，我今天之所以想跟你说话聊天，有一方面的原因是出于生理性的冲动。生理性的冲动，因为我跟你聊天的时候，很渴望我和你发生肉体关系。我觉得这种念头十分的肮脏，是习惯性的背德感和性压抑。也就是说，小白找人小 A 聊天是想跟人家
小白小心翼翼地说，这样的我你会讨厌吗？小 A 说没有啊，我不讨厌了，可能是因为我确实很喜欢你吧。小白松了口气说，哎呀，你喜欢我真的是太好了，起码这种事情我有一个可以去说的人，去这个聊天的人，说了也不会被人讨厌。随即两个人就又聊了很多，这个东西我就不写了。随即就聊了很多，两个人聊着，就说到最后呢，这个小 A 就问小白，小 A 说，和陌生人发生关系会不会不习惯呢？小白说不会呀，和陌生人发生关系其实是不会的，那是这个把身体交给本能的放纵。小 A 说，那如果咱们两个人不成为恋人，咱俩发生关系的话，你会介意吗？小白说我不介意啊。然后那天下午呢，两个人有过一些亲密的拥抱和亲吻。当小白有了生理反应的时候呢，两个人就想着去卫生间呢，还是去哪儿呢？后来呢，两个人就跑到了酒店开了个房。他说，但他始终很柔和温和，没有任何的强迫。小白只是感叹说，小 A 你一直很理性哦。对呀，你太理性了，他太清高了，你俩怎么可能追求到彼此呢？他需要一个什么人，你需要一个什么人，你俩把理性都抛掉，他把他的清高抛掉，你们俩就会热火朝天的在一起过日子。就怎么可能就开了房？哎呀，怎么就肯 ？OK， 转眼呢到了11月底，天气转凉。有一天呢，这个小 A 的心情十分的低落，就给小白发消息。小白说：“你为什么心情低落？你在想什么呢？”小 A 说：“我觉得我有点太依赖你了，一心情不好我就去找你，我觉得这样不是很好。”小白说：“如果这样的依赖可以的话，我不介意啊。你看他会给你说这么多的情话，你怎么就不往上多冲2下呢？”这么说完之后，小 A 说：“我感受到了一阵的温暖，并且跟他说了一声谢谢。”几天之后呢，聊到了这个圣诞节的安排。小 A 说：“我想约小白去一家这个汤泉馆，可能是想泡澡。”这个两个人聊着聊天呢，小白突然说了一句：“说我一直在想，你对我来说到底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快餐、KFC、肯德基，意味着快餐呗，还能意味着什么呀？”小 A 告诉小白说：“约你做一些事情呢，我会感到很开心。但是呢，我想到你有可能感受不到这种开心，我反而会有一些压力，我又会内疚。”两个人呢又聊了很多，什么暴饮暴食啊，什么身材焦虑啊，两个人又怎么样。小白呢就困惑的问说：“为什么你会被我这样的人吸引呢？你不应该是被那些阳光开朗的人吸引吗？”哎，我也是在想，你这么理性的人，你不应该被阳光开朗那种横冲直撞的莽撞人所吸引吗？你怎么会被他吸引呢？这个，对。小 A 是这么回答的。小 A 说：“我觉得在内心有挣扎却仍然努力释放善意的人十分的可爱。我喜欢看到一个人完整而立体的样子。”这也许就是人家的这个什么点吧。小白说自己有点慕强，对类似的人更多的是同病相怜。于是呢，两个人呢就又聊了很多的天，一直到最后呢，小白说小白的信仰是爱所有人，就像上帝做的那样。阿门，圣父、圣子、圣父、圣灵，耶稣、耶和华，圣母，就这个点不是很那个什么。两个人呢就聊了很久之后呢，小 A 说：“我试图理清他的失落感，但是他打断了我的对话。他说我不想跟你聊了，我有点累了。”他最后说：“我感觉我就是个疯子。”小 A 说：“我也没办法，我只能告诉他休息一下吧，你太累了。”这章结束，到了第3章结束。其实第3章没有什么可讲的一个东西，第3章呢，大概最重要的一段话就是我给你们读啊。12月2日晚上，他发来消息，语气与往常不同，带着一种下定决心的郑重。他说他跟一些朋友说了我们的事情，朋友们都觉得他的做法不妥当。他的朋友分析说，像他这样有过多次心动瞬间却仍然不确定是不是喜欢的感觉，就意味着可能根本就不喜欢。你看吧，他多次有过心动的瞬间对你，但是不确定是不是喜欢，这就说明什么？说明你攻略不到位呀，大哥！你攻略到位，你持续攻略的话，在他最心动的时候，你依旧攻略，他一下子他就打开了。你太理性了，你不适合追他这样的人，你适合追那种莽夫、莽撞人，那种莽撞的把你不自觉就带出去的那种人。继续读啊。他说很有可能意味着我们两个人之间根本没有喜欢，所以这样下去，他转述他朋友的话，虽然这样下去，我对你的回应其实都是施舍。朋友劝他，既然善良，就不该优柔寡断，跟人家断了吧。这样的话呢，你们各自才有机会去寻找真正喜欢你们自己，并且能够给予
你们自己带有爱意陪伴的永恒的那些东西。说如果咱们两个人不断的，我就永远没有机会遇到值得的人。小白感到十分的困惑，他觉得自己的善良很虚伪。他说我们之前好像很多次都讨论过这样的话题，但我确实一直没有办法走出来。小 A 看着屏幕，他就知道，确实是需要这个什么了，确实是需要断了，是需要断了。之后呢，两个人确实就几乎是没有那个什么了。后来呢，两个人又聊了一些就哲学方面的东西，我不想讲了，我头疼。啊，你说我应该如何去评论这个小白呢？你们大家给我出主意，我应该如何去评论这个小白呢？我给他，我说他是什么呢？我说他是这个，有文化的流氓，有文化的流氓，还是一个纠结的智者。我觉得流氓有文化更能够去那个什么他，更能够去形容他。虽然说这个词儿，其实这个词儿我这么说出来，它不属于是贬义词啊。人的这个生理性啊，人的一些突然的冲动啊等等的都可以理解。但我不喜欢一个人把这些东西说的那么的高大上、冠冕堂皇。其实这个东西就是人作为一个动物最怎么说呢，最原始的那种冲动，你没必要去把它粉饰的那么什么。我也许小白没有这个意思，但是呢，对于这种不理性的冲动，对于这种最原始的冲动，你偏要去粉饰一下它，你偏要去粉刷一下它，就有点绿茶了。真的有点表，也许他不是这个点，但是在我这种外人看来就有点绿茶。今天这个故事呢结束了，